旅夜抒怀，五言律诗，唐，杜甫。细草微风岸，危墙独夜舟。星垂平野阔，月涌大江流。名起文章著，观音老病休。飘飘何所似，天地一沙鸥。那一年，杜甫离开蜀地，乘舟在江上漂泊。那是一个清冷的夜晚，诗人无法入睡，独自在寒夜中静坐。头顶是灿烂的星空，皎洁的月光，眼前是辽阔的平野，浩荡的江水。他回顾自己的一生，似乎一直都在漂泊，像广阔天地间的一只独自飞翔的沙鸥。天地何其阔大，沙鸥何其渺小，全诗没有一个字在写孤独，却弥漫着深沉的孤独感。这首诗紧扣诗题，前四句写旅夜，后四句写抒怀，前半写景，后半抒情，情景交融，是杜诗中的经典作品。